说说你最牛，你最牛，你最牛。来，过来尝尝这个，好吃不？挺好吃的呀。听说呀，这种果实1年就能吃1回呀，竟然还有90%的人没见过呢。吃在嘴里是甘甜多汁，提神醒脑，解油腻呀。你知道它叫啥名吗？来，打开一个芒果给你们看看，这个芒果就是在你们那边卖7、8块钱1斤的，在我们这边啊也成熟了。其实，在原产地不值钱。如果你们喜欢吃，今年我打算自己卖，自己开直播。就这样子纯甜无酸的芒果，不种了，不种了！哇，这么好的芒果种出来，你看看，到现在都没人来收，你们还在外面去买10几块钱1斤的芒果，我只能砍掉当肥料了。如果你们喜欢吃芒果，看到我手上这个芒果刚好有点食欲的话，你不妨送我个小心心，你来我的直播间，像这种皮厚肉薄的呀，10多块钱啊，我就给你们发满满的1大箱了。我要吃肉肉，就要吃肉肉，吃饱才有。等到我转过头，发现你已远走，眼泪终于忍不住。请用你家乡话说出这个叫什么？你要我怎么做，怎么说你才能爱我？不管我要吃肉肉，就要吃肉肉，吃饱。姐，你肯定吃过葡萄，那是长在藤上的，这种长在树上的，你有吃过吗？用我家祖传的宝刀切开一个给你们看一下。原来的地图怎么讯息？但愿你没忘记，我永远保护你。从此。准备好了吗？来喽！3、2、1，走！昔日的暖。说说你最牛，你最牛，你最牛。哥哥姐姐看到帮我点个赞嘛！你看我家李子好好哦，把树枝块壳都砸断个了，空心的托骨里。这就是你们那边卖8、9块钱，我们这边2、3块都没人来收的芒果。如果你们喜欢吃，看着有食欲的话，我决定了，今年啊自己种自己卖，10多块钱我就给你们发1箱，全是这种皮薄、肉厚，而且这个芒果的核还是特别小的。今年啊只要能卖掉，稍微的收点成本回来就可以了。准备好了吗？来喽！3、2、1，走！昔日的暖。哦哟，做栗子好安逸哦！四川的老乡些，看到了给我点个赞嘛，感谢你们喽！好安逸哦，做栗子，你看嘛。我和你飞到蓝蓝的天边，我和。栗子，四川的栗子，看起来溜圆，吃起来抿甜，不上电视不上报，全靠我自己来介绍。四川老乡们吃栗子了。我曾经等过你，因为我也相信。一切美好只是昨日沉醉，淡淡感受才是。
是今天。大哥，你吃的是超市现在卖40-50块1斤的莲雾果吗？ 40-50啊，40-50，在我们原产地啊可以买1筐。